你好，我是弘毅老师。那只要有加入老师会员的朋友，老师会运用影片的方法来跟你做回答。但是影片里面老师不会提及你的名字哦，那这个是注重个人的隐私，因为毕竟老师这个影片会公开。可是老师会把这个连结呢，在私底下用讯息的方法来跟你说，那你就知道老师这个内容是在讲你喽。好，那老师有寄这本流年给你，那你会看到里面有八字啦，或者是流年运，甚至于对你名字的一些分析。好，那看不懂没有关系，那老师这边有你的资料，以后你有个人的问题，你想要择日或是想要在工作其他方面做一点选择的时候，你来问我的话，那老师手上就有资料，那就可以来帮你做回答喽。好，那我首先来看你的八字哈，你这个八字呢，算是属金命。好，如果以五行木火土金水来说的话，属金命，而且金还蛮旺的。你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然后你的思绪非常的清楚，你是一个不冲动的人。好，在很多人的场合当中，其实你不会率先发言，你是会去观察或是会去聆听。那当你脑袋里面有一个结果的时候，那你会适时表达出你的一个意见。所以你有跟老师提起过，你蛮想做一些所谓像神秘学啦，甚至于老师这个行业的一些学问或是工作。那从这个八字来讲的话，你个人很有兴趣，而且也蛮适合下去做的，这一点老师跟你做建议。好，那整个八字命来讲的话，你是一个好奇宝宝。很多事情你想要去了解，可是你会先了解再说，你并不会很冲动的学一点皮毛，你就去跟人家做一个这个去卖弄啊，或是说去宣传说你会怎么样，不会，你还蛮低调的。在低调当中是有实力的，因为很多事情你是放在心里面。可是相对的，精命过多的人很容易给人家压力，会认为说，我跟你相处，我不知道比不过你，那甚至于在你的面前呢，他就比较没有那么样的一个轻易的可以放开这个手脚。那有时候你会给人家一种无形的压力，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感觉。那这个压力可能来自于你本身的个性，那或是说你的言行举止而导致这样子如此的。所以如果你能够找到真正适合的方向的话，其实你有你的定位在。好，那或许你一直没有办法找到说，我到底要放在什么样的一个定位才真正的适合我？那其实这一点，有机会的话，老师可以跟你讨论一下。你想做什么？你想给自己什么样的一个定位？那其实在你的八字当中，冥冥当中，它会带引你走这条路。如果你相信顺其自然这句话的话，那这个顺其自然或许是你现在可以去做一个选择的一个考量。好，那以你的年龄来讲的话，从整个八字命来看，要特别注意从42岁开始。42岁，这个叫做走七煞命，走七煞。那人命中走七煞的话呢，其实也是犯五鬼犯小人，那比较可能身体上有一些疾病啊，或是比较多是非，会慢慢的在你身上所产现。那人都有一个大运，大运有所谓的一个起伏。那老师这个八字当中呢，影片里面，那我会跟你做一个提醒，但是有些事情我也不便讲明，不便讲明。那因为毕竟这个是属于我个人的一个隐私。那录这个影片最主要的目的是让你知道老师有做这样的一个服务。那毕竟我们这是远距离的，可能没有办法就是说来找到老师，所以老师会这样子跟你做一个解释。整体八字来讲的话，并无冲克，并无冲克。那基本上就是八字命还算完整的，那并不会说有太大的一个起伏跟起落。那还有一点的特点就是，你这个人呢，要么就很好，要么就很叛逆。你的叛逆可能是会让一般人无法接受的。你可能会为了叛逆而叛逆。你可能会因为看这个人不爽，我就故意跟你唱反调，但是这个不是平常的你，但是你做得到。你不知道懂不懂老师这个意思。所以从这个八字命里面呢，我们可以让老师来服务你以后的一些问题。那至于有一些重点或者是某些东西的话，老师就不便多谈了。好，再来看到你的流年运，要特别注意。那像你今年跟明年来讲的话，走破财，那也走血光。流年运呢，不可能每一年都是好
运。那也有人会问到老师，如果我不好的运，我是不是要去改？其实不要这样子，好像人这个天气一样，有晴天也有下雨的时候。我们人都要去尝试，都要去适应。那所以我们人的流年运呢，也是有好有坏。那我们要顺其自然。可是老师批这个八字有个重点，就是说我们会看每一个人1到60岁都会走一年的劫难跟结束，这个结束会在什么时候？如果说从你的八字里面来看的话，你看老师打星星的那一年，那个就是你命中的结束虽然离现在还有一段时间，可是请你要特别注意。如果说我们本身没有去提防，或是没有去小心的话，那很有可能在那一年就会产生比较大的意外，或是说有这个疾病在。老师不是危言耸听，但是根据我的经验来讲的话，那一年发生的机会是特别的高。那至少老师这样子写，我们是提前看到，我们可以去做一个预防。那虽然还有那么多年，可是老师还是要跟你强调这个重点，在有打星星的那一年是特别的凶。那至于今年跟明年来说的话，凡事就比较保守。如果说你想要做一些改变，或是做一些投资冲刺的话，老师倒是不是很建议。如果你目前的工作、目前居住的地方还算平稳，那我建议就是保持这个平稳。那等这个后年之后，那可能在生活当中或是工作当中可以做一点改变。可是由于你的大运走小人，所以这点还是要特别的注意。就是平常在交友啦，那或者是要很多事情要稍微保护自己一下，不要太过于相信人。这个给你做建议。好的，那八字里面呢也有写到所谓的你的名字。那你这个名字对你而言来讲的话是合的是合的。虽然我有写一些解释那八字跟名字合，不代表名字就是好，而是说我们这个名字的五行刚好有合到你八字当中所需的。但是八字这个名字的组合如果是不好的话，相对的它也会影响到你。那你这个名字呢，最主要就是说会让你在朋友方面比较多口角争执。比较多那这也跟你本身我刚刚一开始讲你这个八字命的个性，其实有点类似，也有点相像，有点相像。所以这个名字，并不能说不好，并不能说不好。那只是说它不是那么样的完美啦，不是那么样完美。那老师不喜欢叫人家改名字我很喜欢请人家用硬件去调整名字的磁场。其实像你这个也可以不见得名字不好就要改掉，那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所以老师可以建议你用一些硬件的方法来调整你名字跟你之间不合的这个五行。好，运用影片的方法的话，老师是几个重点会比较跟你做一个提醒跟提示。那至于往后那可能就是每一年的运势，或是说针对我们八字里面有什么不懂的地方，那你可以在私底下来询问老师。那甚至于以后老师会开放用视讯的方法来跟你做回答。那希望说也能够对你有帮助。那至于你个人想学一些神秘学的东西或是玄学的东西，那如果可以的话，那老师也可以来跟你做一些学术上的交流好，那非常谢谢你。那以上是跟你做的解释。